我觉得甜味跟咖啡比较，咖啡比较香，对，咖啡比较香，嗯，可能是我比较喜欢重口味的，嗯，而且它的那个里面的那个坚果，嗯，蛮扎实的，然后本身的这个里面的那个五谷也是，嗯，吃了有一种饱足感，嗯，你给他，你给他几分？我给他80分。那，啊，你认为价格呢？价格是合理的。一般我们在外面买，像这样一条的，就是差不多350-250左右的。而且它300块，我觉得便宜，因为它都是用五谷杂粮粉，符合现在的一些健康要素。桥，因为你也是这家庭主妇过来，如果你路过，你或者不是路过，你会刻意，假设你吃了一次，你有什么因素你会刻意再去买，花300块买？这个你等一下要想一下。跟你今天只是说偶尔吃一下，会不会你在口袋掏钱再特别去买？这个要思考。好，这边的姊妹来。